说最后一句话，元旦过后挤破头都要给我去干这2个小业务。我身边很多有钱人都开始连夜布局了。我跟大家说啊，如果你现在这个时候你躺在床上，千万别起来，你看完之后再起来，否则你很难理解我后边讲的干货。我可以负责任的告诉大家，当今中国3大风口，一个蓬勃发展的机会摆在无数人面前，就看你敢不敢进这个赛道。谁能打进去，谁就赚钱赚得手抽筋。一个最好的机会来了，错过了你将会把大腿拍断。我来跟你讲一句大气，来，属于我们70后、60后人生最后一次比改革开放还要重大的商业机会已经出现，就看我们这一批人有没有智慧和能力能够把握这次机会。第一个叫消费降级。当今中国最大的问题是社会流动性，手上没钱呢，有钱的人有的要死，很多老板穷的要死，人都不敢花钱，省着花不敢花，为什么？流动性没有了。如果你在2、3年前意识到这轮疫情所带来的是消费降级，你率先这么做，你就赢。啥意思啊？我要把我的产品做成像自来水一样简单、方便、便宜。如果你能把茶叶做成1天1块钱，一样喝到普洱茶，而且上等的好普洱茶，喝到最好的茶，1天1块钱。你能把最好的产品做成最便宜，你这几年一定赚到大钱。这几年赚不到钱的老板，就是没有顺势而为。卖饮水机还是卖1万多块钱，卖烟还是卖这么多，卖菜还是卖这么多。所以你会发现生意不好做，行业内卷，是因为整个中国最大的第一个事叫消费降级。你跟不上这个时代的拍儿，结果被时代甩了，然后你还埋怨这个时代。在未来10年，可以很明确的，也很负责任的和大家分享，未来10年最重要的资产不是房产，是数据资产。谁拥有的交易数据的确权，谁就拥有财富。很多人说，哇，你这么吹牛逼啊？是的，为什么？我给大家讲个道理。过去的资产是什么？在我们父亲那一代，最开始的资产是自行车，后面的资产是什么？彩色电视机，后面的资产是汽车，后面的资产是房子。你一定要知道，每个时代的资产不断在转型的。那个时代能有一台自行车，那真的叫资产；后面有摩托车是资产，后面有彩色电视机是资产，后面有房子是资产。那有人说，王老师，我怎么知道什么是资产？非常简单，女人的嫁妆是什么？什么就是资产？你现在的房子是资产吗？不一定，要看时代背景。以前房子一挂就卖出去了，那叫资产。今天房子挂完了，你看3个月能不能卖出去？所以你的资产已经不具备流动性。中国90%的地方的房子都已经失去了流动性，而且在未来3年比你们想象的还要残酷。所以还有一些同学还在幻想着，如果今天房地产不能够贷款了，你知道房价会跌成什么样吗？有人说房价跌，银行受不了。银行早在什么？告诉我5年前早就解套了。有些同学还没想明白，90%到95%的房子将会失去什么？告诉我，金融属性，回归到居住价值。房子是用来住的，不是用来什么？告诉我，炒的。你一定要知道，国家正在深刻的进行一场变革。这场变革的主题就是什么？房地产去金融化，医疗去什么？告诉我，市场化，教育去什么？告诉我，资本化。未来中国绝大部分医疗，我讲的是绝大部分医疗都会变成国家医疗，民营医院将会逐步退出什么？告诉我这个国家。大家可以看到，在福建三明已经开始在做什么几年的试点了。中国第一个公立医院，完全公立医院是在福建省三明市。未来以这个为试点，将会把全国无数的什么？告诉我，医院全部从私立要变成什么立？公立，实现医疗全民什么费？告诉我，免费。所以这是大势什么？告诉我所趋。我跟很多人讲了一句话：如果今天你没有意识到一个深层次的变革即将到来，你在很多年前赚到的钱都会化为乌有。中国今天有3大风口，第一个叫短视频电商。老板记住，短视频电商将会是2025年的超级主赛道。短视频电商将会在2年左右的时间取代直播电商。为什么？因为直播电商有弊病，直播电商一个主播赚到的钱把其他人的钱都吃光了，直播到货依赖 IP 依赖主播，所有的利润都被这些人吃光了。搞直播的有几家赚到钱？你告诉我，除了主播赚到钱，谁还能赚到钱？
所以直播电商是个伪命题。从我们看到三只羊的倒掉，看到薇娅的倒掉，看到更多的这些大 IP 倒掉，大家一定要相信未来的电商是短视频电商，短视频电商势不可挡。短视频电商适合众多的员工参与，能解决大量的社会就业，能让大多数人一个月都能赚2万、3万、5万、10万。它比直播电商更适合于中国的发展模式。所以老板要跟得上趟啊，你要想办法打进短视频电商啊，因为短视频电商还没有开始赚到大钱的，大部分人还没有开始。一个蓬勃发展的机会摆在无数人面前，就看你敢不敢进这个赛道。现在这是第一个风口啊。叫 AI 科技，老板 AI 是未来的大势所趋，是超级风口，无数大佬都会挤进这个赛道。为什么？因为过去老板做 IP 很难的，为什么？每天都要出新内容，哪里有那么多新内容呢？让人写也搞不出来。现在非常简单的 AI 出来完了之后，由 AI ChatGPT 来帮我们写，我们只要写个提纲就可以了。我想我在抖音上，一我是商业策划类，第二我是商业什么类，第三我什么类，写出来，然后再由 ChatGPT 来修改，修改完了之后经我审核，审完了再用数字人把它播出来。你看，我一个月只花1个下午的时间就可以审核1000条文案，文案审核完了之后，再由 ChatGPT 编写完了之后丢给 AI 的数字人直接来把我展现出来。所以一个老板只需要花费1天到3天的时间，就可以把1年的短视频做完。老板，你一定要知道 AI 是代表未来最大超级风口。老板，这是风口的第二个，叫 AI 科技。起来，3，中国第3个风口就是所有的行业都要用什么来做？商业模式来做。为啥？老板，这个风口真的到了，是因为内卷。中国和美国回不去了，中国可能和欧洲也回不去了。全世界的西方发达国家都会对中国行围追堵截，对中国的新能源汽车、光伏、电池、高铁，西方国家全面拒绝和围堵。所以中国需要自我模式升级，再也不是靠原来的外贸驱动型，而是要靠消费内驱型。所有的老板都要用超级模式，你才能在未来这3年激烈的竞争中，你就一定能够获得先机。好了，我举个例子来讲，你们在市面上所有买到的米，是不是多少钱1斤？买回去了，钱付出去，把米拿回家。各位同意吗？那这是你们做生意的思维。如果是这样做生意，就不用做了，今天就可以关门。像全中国深圳卖大米卖的最好的也是我的学生，他卖大米现在1年销售额几10个亿。他的卖法非常简单，交我2万块，成为我的会员，每个月给你12斤黑龙江五常的大米，配上新疆红枣，配上甘肃的枸杞，还送你4天3夜的亲子游去当地，教你的孩子怎么插秧，教你的孩子怎么打谷子，教你的孩子怎么知道粮食怎么来的，然后2年01天把你交的这1万块钱的会员费还退给你，等于你白吃他们家的大米几年？2年，每1年12斤，等于白吃，1年144斤，2年288斤，1分钱都不要付。有人说王老师，万一大米哥把钱卷跑了呢？无所谓，我们开3方账户不就好了吗？哪3方账户啊？第一个是你这个投资方吗？第二是大米哥的买卖方吗？第3个我们找一个共同认可的银行不就好了吗？开3方监管账户，这个钱大米哥能不能挪用啊？不可以，2年01天必须这个钱从银行返给谁？返给你。那你有没有风险？没有了嘛？各位同不同意嘛？来，等一会儿，你等一会儿。如果有这种模式，首先第一，你的资金安不安全？安全。第二，你的生意是不是比以前更好做了？是的，关键是大米哥干不干？是不是嘛？钱他也拿不出来，但米还得出去。大米哥，你干不干？他说干。我大米哥在吗？在。来，话筒伺候一下，你来给大家汇报一下，在没有上课之前你赚什么钱？产品的差价，就是卖米的，就是赚米的差价，对吧？对。你现在有一个会员的模式，能不能给大家分享一下？交你1万块钱能有什么？交我1万块钱保证金，我每个月送一个会员资格，会员的资格就是享受每个月送你12斤最好吃的大米，连续送2年，每个月都送，快递到家全是免费，还送你这个红枣枸杞配的早餐，还有早餐粉，还送你一次4天3夜的到我基地去旅游，带着孩子去体验乡村农耕文化的抓小鱼、抓小鸭、摘水稻的，全是免费的。然后2年后再把大家交。2年后01天，我把你交的1万块钱保证金直接退给你，等于我1分钱也没要，免费送你2年大米旅游。
你们软男是不是觉得这是王老师在讲故事啊？你们在视频上是不是也看到免费吃大米啊？现在突然发现这是个真的哦，真的。所以大家也看到，但是没有来上课之前，他就是一个卖米的，然后再找各地的批发商卖给那些卖米的米店。哎，各位同意吗？然后层层赚产品的差价。哎，各位是还是不是？现在不需要了吧？过去他把米卖好，是不是要全国要划分区域啊？要找各地的代理商啊？现在不用了嘛？只要你是我1万的资格会员，全国各地我快递给你就好了嘛。请问软奶是什么资产？重资产，是不是要开粮油店呢？是不是要开米店呢？今天还开不开店呢？这就是你看到的永远是大米的差价，而我们看到的是怎么通过米来做一个商业模式创新。你要的是我米的价差而获得的什么？占我的便宜，而我要通过你们占我的便宜来占整个产业链链条更大的便宜。我送你的东西我还不亏钱，我送你越多我赚的越多，这是可以通过商业设计。所以这就是商业设计的厉害。不要老盯着你现在的，你来我这儿就是要把你原来固有的思维的天花板给什么掉？宣掉。我的课是经典中的经典，精髓中的精髓，这个课的满意度是极高的，没有人能摧毁这个课程的品质。这样的课程在这里面有2000亿的老板在听，有上市公司的老板在听，也有普通老板在听，也有负债老板在听。你们听的是同一个老师，同一个课程，同一个内容，同一个时间，但是2年后、3年后，企业千差万别。为什么？取决于你们每一个人当下的选择和相信。你会发现3年后，你也上过王聪的课，你会发现，就像我们在几年前我们的同学上过我的课一样，很多人已经千差万别。你只要按照这个做，都能搞到钱。你不要担心亏钱，是怎么亏钱？亏不了钱的，只是你不懂怎么操作。这是个全新的思路，换一个思维程序，你会发现生意比以前还要好做。其实赚钱不是靠运气，更不是靠别人带路，而是要靠找到适合自己的盈利模式。你别看大公司动不动谈生态闭环，其实赚钱路径早就被前人总结成了108种。很多人就是靠着小小的模式创新，在最不起眼的地方赚到了第一桶金。所以说很多人觉得现在赚钱太难，做什么都赚不到钱，拼命打工也没啥积蓄。其实真正的原因并不是你不够努力，而是你没有用对方法。现实中绝大多数人赚钱只会一条路走到黑，打工存钱省吃俭用，结果拼来拼去还是原地踏步。但你有没有想过，赚钱其实是有路数的？这世界上真的有比你更聪明更勤奋的人吗？很多时候只是他们选对了方向，踩中了风口，用了正确的盈利模式而已。你天天埋头苦干，却忽略了社会早已经变了，赚钱早就不只靠体力靠时间堆出来。真正能赚到钱的人懂得顺势而为，懂得利用不同的商业模式，把一份资源变成多份收益，把一次机会变成持续的收入。很多人只是一直被固有思维局限住，总觉得自己只会这一种活法。但其实商业研究早就证明了，盈利赚钱的模式其实有108种，你只是还没有掌握适合自己的赚钱方式而已。当你真正搞懂了这些盈利模式，你会发现世界其实比你想象的更宽广。赚钱其实也可以很简单，只要你愿意走出第一步，方法对了，机会永远比困难多。每个人都有自己的答案，关键是别再固守老路，也别自我设限。大家听好了，最后一句话很重要，我真的恨不得喊醒那些还在犹豫要不要买王聪老师这本老板要学会的108种盈利模式书籍的人。我就跟你们说一个事实，不要再观望这本书在月底卖完之后将会停售，因为王聪老师这本老板要学会的108种新盈利模式已经正式列入企业的联合会的重点学习教材，后面就不会再对外出售了。在之前全网你只能看见是18种、27种、36种。这本108招是指供给财神的内部学员的绝密材料，我把财神学员能落地的变现方案清清楚楚、明明白白的写了下来。第一部分模式盈利，第二部分资本盈利，第三部分产品盈利，第四部分管理盈利，第五部分营销盈利，第六部分互联网盈利。每个部分下面都有对应的变现模式，你拿回去直接照着模板填你的现状，你就可以获得一个新的专属于自己的盈利模式。同行抓破脑袋都学不到你是怎么操作的，你拿着这本108招盈利模式回去，不用死记硬背，只要按照自己的方式去学习理解，哪怕每天抽出10分钟阅读，你会发现赚钱的方案会自动跑进你的脑袋里。你把这本书看完，你会哭着回来。感谢王聪老师。王老师这本书在线下是1980，今天交个朋友只需要99块钱。书籍里面教你，比如授权变现、租赁变现、物流变现、跨界变现、理财变现。不管你是制造业、服务业、农业、
金融连锁、各行各业，这些案例我们都有在这里。如果前50名下单的粉丝，我就送永久的线上视频课，这个课程价值499。最后跟大家说个不好的消息，以后可能真没法再详细讲108个新盈利模式操作了，因为从下个月开始，这本108个新盈利模式就不再对外卖了。现在还在犹豫要不要买的老板们，别再纠结了，这可能是我最后一次推荐这本书了。我顶着压力开放最后一批库存，但是库存不多，名额有限，抢完就不再出售了。如果你也想要，点击左下角头像